在上一个视频中，小编预告了周深的两首新歌《千秋共一梦》和《无所畏惧》，而《无所畏惧》将会在1月10日发布。本以为《无所畏惧》就这么简单的实现了弯道超车，但是没有想到，周深的另外一首歌曲却实现了对弯道超车的弯道超车。这首歌曲就是热播电视剧《赡养父》的 OST《天涯尽处》。电视剧是由章子怡主演，同时也是章子怡的电视剧首秀，而歌曲是由周深和胡夏合唱。终于，这首《天涯尽处》尘埃落定，成为了周深开年第一首公布的新歌。这一次真的不会再有弯道超车了。小编听了这首歌曲，觉得很美。首先，这首歌曲的歌词就有一种超凡脱俗的意境美，加上周深温柔的嗓音，瞬间就可以把我们带入到故事当中。周深温柔细腻的嗓音搭配胡夏深沉悠扬的歌声，淋漓尽致地描绘出身处乱世的爱情之深，两人的痴情对唱余音绕梁。听完这么舒适的歌曲，真的有一种想要追剧的感动。百搭周深实力尽显，和胡夏的对唱也是满分的适配度。小编觉得有意思的一点是，周深和胡夏都是歌手选秀正式出道，而且两位都有 OST 大魔王的名号。胡夏从2013年开始每年都有经典的 OST 歌曲问世，而周深的 OST 歌曲一样是不胜枚举。更有意思的是，两个人还一起参加了去年的歌手节目，这两位都是 OST 大魔王，这一次的合作更有一种大魔王和大魔王之间的惺惺相惜的感觉。双魔王一起发力，更显出这首歌曲的功力。新的一年2021年第一周的时间，周深就已经预告了三首新歌，而且其中一首已经正式发布。小编总觉得还有更多的歌曲跃跃欲试，蓄势待发。让我们一起期待周深有更多的歌曲出现，完全不用考虑大家的感受。毕竟关注过周深的2020年真的是见过了太多的大场面。由周深胡夏演唱的《赡养父》主题曲《天涯尽处》上线了，你感觉如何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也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精彩更新。